撒迦利亚他的预言，他在讲到底他的孩子要为什么样的主预备到来的时候，其实这个是非常简单扼要跟我们讲说上帝的特质是什么。这一个特质也表现在即将诞生在我们当中的耶稣基督的当中，所以我们去信靠这样的主的时候，同样的也让我们跟他有立约的时候，同样我们要学习这样的典范，怎么样在生命的当中，我们去眷顾我们生命当中的人，我们怎样施行怜悯，我们怎样有立约，怎么样有圣洁和公义在我们当中。特别是在这当中，我们所看到的非常大的应许，也是撒迦利亚对他的孩子所诞生的时候他所讲的话，也同样也就是在我们圣诞节或者是在这整个代降节期当中很重要的预备。我们一起来念，预备来。因我们上帝怜悯的心肠，叫清晨的日光从高天临到我们，要照亮坐在黑暗中死荫里的人，把我们的脚引领到和平的路上。路加福音1:78-79，我们刚刚一开始所念的是用和合本，这个是和合本2010年的修订版，他把平安 Arene 翻译成和平。事实上你也可以说把我们的脚引领在平安的路上，但是和平的路上不是什么彰化市有没有和平路，不是什么什么台北是和平东路，而是怎么样？是真正的平安。而这样的平安是什么？其实是一种和平。所以呢，当撒迦利亚讲这个话的时候，讲这个预言的时候，即将引领到和平的路上的时候，显然它意味着当时候有很多的不平安，很多的不和平。什么叫不和平？后来等一下我会讲到，那个就是要讲到施洗约翰这个人的时代的处境。当他长大大概30岁左右，施洗约翰这个人开始在哪里？在旷野里面传福音。这个是非常有名的话，这是我也很喜欢的一幅画，是达文西画的。他画施洗约翰，施洗约翰如果制造马可福音的记载，这个人呢跟他老爸完全不太一样。他爸爸是在圣殿里工作，是祭司，穿着祭司的衣服的人。而这个人是怎么样？穿骆驼毛的衣服，吃的是什么？蝗虫跟野蜜。终日呢，就是在他不是在什么不是在美丽的圣殿里面，而是在极尽的旷野，而且是在很自然的地方。过着是什么样最简单最淳朴的生活，完全都不管宗教那一套。但是他传的是什么？是悔改福音。所以他达文西从他的画的当中最亮的这一个部分其实是哪里？其实是他的人啊。那剩下后面都有点暗，就是在这个黑暗的时代当中，他跟人家讲，看看上面啊，看看上面是谁，想一想，举头三尺有神明。但以为安尼讲，以为讲上面，他在想什么？他在想，要知道即将有一个人来了，上帝的应许来了。而他看着，他也看着这个下面是什么，用一种非常戏谑嘲笑，但是又带着一种哀怨的去看这个世代的人，他什么都不知悔改。所以在一个光明，在一个黑暗的时代当中，出现了一个什么？施洗约翰在主的面前，在上帝所差派来的耶稣来的之前预备道路。在一个不平安的时代当中，他要人怎么样悔改？但是呢，我们如果读路加福音，事实上路加福音是非常好的文学。我们刚刚从第1-2节念了一堆的名称，等一下会解释。但是呢，简单来讲，事实上我强烈怀疑这一个人狄更斯，他一定有念过圣经，有一定有念过路加福音。为什么呢？其实
很简单的，他在讲的就是说，这个是一个最好的时代，也是一个最坏的时代。但是《双城记》一开头的名言这一段话真的是名言，这个是智慧的时代，也是愚蠢的时代。我们这个时代好像是这样，是信仰的时代，也是怀疑的时期，有光明的季节，但是也是黑暗的季节。是有，这是希望的春天，也是绝望的冬天。我们拥有一切，但我们又觉得一无所有。在这当中有一个相对性的无奈。事实上，这个也好像是路加福音写作的一件事情，也好像是施洗约翰来到这个当中我们看到的情形。事实上，很简单来讲，我们把它再一次把路加他笔下非常清楚跟我们讲那个时代发生了什么事。实际上我们前面念的一堆什么啊，提比留作什么第三章第一节，提比啊，凯撒提比留在位第十五节，什么比拉多做犹太什么什么，简单来讲归纳成他其实里面有五个政治统治者跟两个宗教领袖。五个政治统治者呢，他的排列先从最大的叫做罗马皇帝，叫做 Tiberius， 他是从主后14年到37年担任罗马皇帝。而他出现的时候，就是说约翰出现的时候大概是几年，是提比留在位第15年。所以我们从历史上大概可以推测，大概是那个时候大概是公元几年，公元据罗马史的考察，凯撒提比留就位的时候是主后14年，大概8月底和9月之间、所以如果从14就算成是第一年的时候，他可能是在第20几年，第27或28年的时候，约翰这一个在犹太的旷野出现。从路加的资料给我们很重要的史学证据去推测，去看到那时候的时代情景。第二个是地方的王巡抚，巡抚类似什么省长啊还是什么，他是主后26到36年，他管犹太以图买撒加利亚这一块地区。如果你们今年抽学姐还是正医师，你们有去以色列，可能有走过这个地方。而耶稣被钉十字架就是谁搞的呢？比拉多了。所以我们刚刚念什么使徒信经里面，比拉多一直被人家每个礼拜都要被人家骂一次的，在比拉多什么手下受苦。但是比拉多的老板还有皇帝啊，应该连凯撒提比留要给他洗进去啊。其实耶稣被钉十字架就是在罗马皇帝凯撒提比里乌斯的那个时候。那个时候还有什么？还有西律，就是管加利利分封地方的王。分封地方，如果我们说，比如说台湾以前有省长，然后现在还有什么？我们彰化县有什么县长？好，把他当成是分封的王。大西律的儿子西律安提帕，就是把约翰的头剁掉那一个。再来还有什么？那个时候有什么？他的兄弟就是西律的兄弟，管这两个地方，以土利亚、特拉可尼地区分封的王。他可能比较像是什么？我们彰化市有什么？彰化市长旁边这边花坛啊，我们就这样去想的话，然后吕上面是什么？亚比利亚分封的王。简单来看，有地图了哈。比如说这是什么？特拉可尼。然后这个黄黄的地方呢，加利利这个地方是西律管的，然后什么犹太啦、撒玛利亚等等，巡抚比拉多，然后这边还有什么以土利亚等等，然后这个就是整个的它的区域管辖。但是最大的，它这个只是很大的罗马帝国的一部分。路加干嘛跟我们讲的那么清楚？他讲的这个话就是说，它是一个不和平的状况。罗马殖民统治，但是底下又有很多分封的王实行他们自己的统治，人民其实过得不太好。
在哪里？那宗教方面有两个大的宗教领袖，一个叫做亚纳。其实亚纳也是被人家封的，他是公元第六年被巡抚封的，所以这个叫做什么？政教合一。就是呢，原来呢，罗马已经管到圣殿里的事情，谁要当大祭司，不是靠上帝的权柄，而是靠什么？靠老大，巡抚可以指定啊，巡抚指定会造成的嘛，上下交相贼，政教什么？透过政治加宗教互相勾结，所以这一些大祭司其实怎么样？他已经在上帝面前已经不圣洁了。但是呢，这一个人主后十六年被革职，所以呢，该亚法被立为大祭司。但是呢，在犹太人心中，人认为这个亚纳是合法的大祭司。所以呢，约翰出来的时候，大祭司亚纳、该亚法其实是怎么样，又跟政治有所勾结，而且是跟直通罗马政府，他会替人民讲话吗？其实不太会，在那当中只有殖民统治和不公平的，所以呢，撒加利亚的预言说要成为和平但平安，那个时候看似很严密的统治，但是隐含着不平安、啊、所以在这不平安的当中，我们发觉约翰的儿子啊，不是撒加利亚的儿子约翰，他已经放弃了这个被污染的圣殿阶级祭司。他怎么样跑到旷野里面，走遍约旦河一带的地方，宣讲悔改的洗礼，死罪得救。所以呢，这个当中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反省，就是当这个圣殿已经不再圣洁的时候，神所兴起的人，他而且他也背叛了他自己的家。照理讲，他是祭司的儿子，他应该就承接他父亲在圣殿里面做事情，就当祭司就好了，而且可以很舒服的过日子。但是他宁愿跑到旷野去怎么样宣扬悔改的洗礼，因为要悔改的事情非常的多，因为在这当中有非常多的不公义，所以他离开了这个可以过得最舒服的圣殿，来到旷野跟这个群众去宣扬这样的路，这一条悔改的道路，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预备主的道路，其实非常怎么样，不是那么简单，但是要充满很大的信心。在这当中，带给我们很大的信心。这一段话也出现在一开始，是出现在以赛亚书第四十章第四节到第三节。同样在这当中，在旷野里的呼声，在约翰施洗约翰的当中被应验的。我们一起来来读，在旷野有声音呼喊着。预备主的道，修直他的路，一切山洼都要填平，大小山冈都要削平，弯弯曲曲的地方改为地直，高高低低的道路要改为平坦，凡有血气血肉之躯的都要看见上帝的救恩。上帝的救恩，凡有血肉之躯的，不再有区分什么阶级，不再有区分你的性别、财富，你到底是什么学历，每个人都要看见上帝的救恩。而这一段当中有一个这个画家 John August Swanson， 他画的这个图就是说，当一群迎向光明的人在，他其实是一个代象解的画，拿着这一个每一个人都点燃他生命的蜡烛，就是在这一个暗夜的当中，伴着星空将什么样？一切的山洼、山谷、大大小小的山岗、弯弯曲曲的道路填平，而迎向光明。我们每个人在代降节当中也是这样子，只要我们点起我们内心当中一个信心与盼望和预备的小蜡烛，稍微悔改、改变一下我们某一些的生活态度的时候，某一些的不平等、不平安，或者是大大小小的这一些弯弯曲曲的什么高高低低的这一些当要填平，而填平的其实在这当中是有一群跟着主呼召的人，当然也是耶稣基督亲自来到我们当中，让我们得到这个力量。而在当中，我们点起我们生命中的小蜡烛，我们特别是在
现在的信心跟预备的迈向前行的当中，我们一起来走这样的路。所以今天我们在迈向前的第二个主日，我们的信心是来自上帝的圣洁、公义和怜悯，他的圣洁立约应许与拯救，让我们有这样的信心。当然，我们的预备，我们再一次来到我们生命中的旷野，听着约翰、施洗约翰悔改的呼声，包含我们生命当中有什么需要调整的事情，求主帮助我们。我们虽然不是那么完全，但是靠着耶稣基督，他来到道当中，让我们得到这个盼望。所以我们在代降节的第二个主日的当中 ，prepare a way for the Lord， 我们要怎么样如何为主预备道路？今天是我们重新的开始。当然，除了我们自己的生命之外，我们也看到路加福音很清楚的点名那个时候的时代的状况，告诉我们谁是分封的王，谁是宗教领袖，谁是罗马的皇帝。在这当中，其实今天同样我代表的是教会公报文字的侍奉主日。对我来讲，其实我还没有当来读神学院之前，我十年的当中其实在教会公报服事。在那时候越来越多的一个的感动是学习谁？路加。路加其实是报道文学或者是纪实文学对我来看的一个典范，因为在那一个时代的典作写作当中，很少人会把时间、地点、发生什么事、谁谁谁搞得那么清楚，他很像在写报道。